画面中这辆轿车车身上满是斑斑血迹，看了就觉得恐怖。车窗玻璃因为被砸碎了，只好用纸箱跟雨衣遮挡起来。而砸车男就是这名红色上衣男子。我错了，好，错了，坐着，皮包在下面。这边都没有人有带烟呐、啊。你都有会，我点一下烟的就好啊。男子满身酒味，讲话也语无伦次，双手还因为被玻璃割伤都是鲜血。远景好心拿卫生纸给他，还随手乱扔。来啦，手啦，手啦。手也未干，嘛手干。无辜的车主赶来查看，脸都绿了。明明跟对方无冤无仇，爱车却成了对方酒后泄恨的牺牲品。你知影是安怎样讲的？我嘛唔知啊，我还知。啊，来就一定安尼啊。系啊。你挂掉了，啊挂掉，小朋友两个咧，加油啊！可能我朋友。原来男子前一晚就跟朋友在海产店喝酒，喝到自己情绪失控，还跟别桌客人吵架，怒砸玻璃杯，划伤手指。朋友找来男子女友帮忙，却因此激怒他，喝得烂醉的情况下持安全帽砸路边车辆，不但害自己受了伤，还得负起赔偿责任，而且丑态百出，酒醒后恐怕很后悔。记者胡时英高雄报道。